男人从包里掏出一个塑料袋，不料下一秒却掉进冰湖。可奇怪的是，他并没有想着如何逃生，而是继续下潜，冒着溺死的风险去把小小的塑料袋捡回来。很快，男人抓住袋子，可当他准备浮出水面时，却怎么都找不到出口。冰冷的湖水冻得他浑身僵硬，男人急忙使出全身力气，用双手不停捶打冰面，希望能捶出一个洞来。不料冰面却毫发无损。一筹莫展之际，他突然发现，在不远处有一丝亮光，于是急忙朝着亮光游去，成功钻出了厚厚的冰面。但男人丝毫没有逃脱后的喜悦，刺骨的寒风吹在身上，让湿漉漉的衣服迅速结冰，每走一步都会承受巨大的痛苦。可就算是冻得要死，他也没松开手中的塑料袋，似乎里面的东西比自己生命还要重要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男人艰难地走到一块巨石后面，接着脱掉所有衣服，把它们铺在巨石上，等待阳光把衣服烤干。没有了衣物，在零下十度的天气里，男人的体温迅速下降，他只能紧紧地缩成一团。可即便如此，还是被冻得瑟瑟发抖。更糟的是，男人因为滑雪时迷路，已经在山谷里困了两天两夜，肚子里仿佛结起冰渣，又冷又饿。在饥寒交迫的情况下，男人不舍得看了看密封袋中拼命抢救回来的白面，随后咬牙切齿把心爱的白面全都倒了出去，又往密封袋里灌满积雪，接着放进自己怀里，希望用体温把积雪融化成温热的水，暂时缓解寒冷。转眼到了晚上，气温骤降到零下20度，男人蜷缩在巨石下不停颤抖，等了一天的他实在冻得受不了，立刻钻出来准备穿上衣服。可令男人没想到的是，这些衣服晾了整整一天竟然到现在还是湿的，这让他有些崩溃，愤怒地对着山谷大喊大叫，宣泄着自己的不满。突然男人好像看到了什么，他难以置信地上前仔细确认，惊喜地发现在不远处的山脊上竟然有一栋住户，心里的阴霾顿时一扫而空。男人立刻开怀大笑，兴奋地手舞足蹈。开心过后，他穿上半干的衣服躺在巨石下，看着远处的灯光，安心地陷入了沉睡。第二天男人被早早冻醒，他喝下密封袋里融化的雪水，接着稍微整理一下衣服，然后朝着藏在云雾后的房子赶去。刚开始男人走得很起劲，可没过多久他就开始头晕目眩，浑身使不上力气。坚持前行两三步后，男人再也无法忍受折磨，猛地跪在地上大口大口的干呕起来，接着无力的瘫倒在地上，强烈的痛苦让他精神恍惚，竟不知不觉晕了过去。等男人醒来时，已经过了一天一夜，身上堆满了厚厚的积雪，他挣扎着爬出来，突然感觉右腿传来一阵剧痛，男人顿感不妙，他小心翼翼地掀开裤腿，惊恐地发现袜子已经被鲜血染红，右腿还呈现出不健康的紫红色。男人急忙深吸一口气，接着一点一点把手伸进袜子里，然后猛地一接，直接撕下一块皮肉，剧烈的疼痛传遍全身，让他忍不住大喊。眼看伤势如此严重，男人想尽快赶到房子里处理伤口，于是他顾不上休息，立刻把衣服整理好，随后继续上路。但男人已经整整四天没有吃过东西，饥饿使他浑身乏力，只能佝偻着身子前进。走了一会儿，男人停下来想看看自己离房子还有多远，可山脊上却空荡荡的，根本没有房子。他以为是自己看错了，急忙捂住眼睛，准备确认一次。然而当男人再次睁开眼睛，山脊上依旧空空如也。他这才反应过来，之前夜里看到的房子是因为自己患上低温症产生的幻觉。男人无法接受这个残酷的现实，他无力地瘫坐在地上，陷入了深深的绝望。